幸亏播出二十多季，除了给我们带来精彩高燃的战斗外，也带来了不少的欢乐。当然也不可避免地出现一些比较过分的镜头，看起来感觉非常心酸。第一个，喜羊羊差点被吃。在羊村守护者中，喜羊羊和灰太狼已经放下了对彼此的成见，成为了非常好的朋友。但因为狼将军使用狼性草激发了灰太狼体内的狼性，以此来破坏喜羊羊和灰太狼之间的关系。在灰太狼狼性大发的同时，他也失去了理智，将喜羊羊扑倒在地，咬住了他的身体。虽然灰太狼也在竭力控制自己，但此时的他根本无法自控。最后还是喜羊羊靠着一声声的狼嚎，这才将灰太狼唤醒。第二个，懒羊羊反咬灰太狼。在所有小羊中，懒羊羊一直是灰太狼想抓到的羊，因为懒羊羊又懒又馋，将自己养得白白胖胖，平时又不喜欢运动，所以在灰太狼来抓羊时，懒羊羊总是第一个被抓。当初在灰太狼抓住后，因为手办被灰太狼弄坏，懒羊羊气得瞬间暴走，将身上的绳子震断，一口就咬住了灰太狼，让他在规定时间里重新做一个手办出来，不然懒羊羊就将城堡给拆了。第三个，美羊羊差点被炸死。在羊羊运动会中，灰太狼依旧没有放弃抓羊，为了抓到小羊，灰太狼搞了不少事情。喜羊羊知道灰太狼在搞事，偷偷在一堆圆球中偷偷放了个炸弹，想要整蛊灰太狼，可没想到这颗炸弹竟然被美羊羊拿走了。幸好在关键时候，喜羊羊及时出现，阻止了美羊羊，让他将炸弹扔到空中。虽然没逃过余威，但起码保住了一条小命。第四个，慢羊羊村长耍流氓。当初成羊羊意外穿越时空，来到青青草原，并且还在这里诞下了年幼慢羊羊。宝宝时期的慢羊羊非常调皮，一点都没有现在的成熟稳重。在大家的宠爱之下，小慢羊羊变得格外调皮，不仅将大家的饭菜都吃光，甚至还用梳子拍打过美羊羊的身体。好了，这期的视频就说到这里，想看更多精彩视频，关注桃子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